最近新冠病毒又来了，这次病毒的感染跟上次相比，多了一个症状，就是结膜炎的症状，就是我们俗称的红眼病，也就是眼部的结膜充血，然后眼睛干痒疼的症状为主。有的患者还会出现临风类的一个症状。如果出现这些情况，第一个，千万不要用手去揉眼睛，特别是小孩的自制力比较差，注意不要让小孩子的手去揉眼睛，因为我们的手上呢有很多细菌和病毒。如果小朋友用手去揉眼睛的话，会造成二次感染。同时，我们要避免交叉感染。我们大人跟小朋友不要用同一个毛巾。如果上述症状出现了，建议马上去当地的医院去就诊。如果是新冠病毒的话，大部分患者会出现身体痛、嗓子痛、嗓子干痒疼痛，然后还会有咽痛的情况。大部分情况大家上次都经历过，所以我们经验非常丰富，大家不要惊慌。治疗上呢，轻微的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咽痛，可以采用中医治疗为主的手段。如果是持续高烧的话，建议马上去当地医院就诊。特别要提醒大家的是，这次病毒的传染度比上次新冠病毒传染要高出1倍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，勤洗手、戴好口罩，尽量不要去人多的地方。如果患者出现咽痛、流鼻涕的情况，大家可以泡点苏叶、茯苓，泡点连翘，可以煮茶喝。如果小孩子出现咽痛、感冒、发烧的情况，可以用小儿推拿的手法。如果出现不适，及时去当地医院就诊。